2021广州国际车展，让世界看中国。大家好，我是乔晨，我现在在英菲尼迪的展台。这一次东风英菲尼迪带来了旗下首款国产的 SUV， 而且是个大家伙，是个定位于中大型，轴距2米97座的一个SUV 车型啊。它呢就是全新一代的 QX60 啊。其实这款车型呢经过了9年的一个沉淀，然后才完成一个全新换代。它是在2012年推出的一款车型，当时叫 GX 过了一年，2013年因为全系家族的这个命名的一个改变，就变成了 QX60 这台车型是定位于50跟70之间的这台车呢，其实从车头就可以看出，它整个这个设计呢是源于去年在北京车展展出的那个叫 Monograph 的那款车型。当然你也可以说那台概念车就已经非常接近量产了。那至于说一些细节的点缀呢，这一次英菲尼迪也用到了很多日本的元素，比如像这个梯形的中网可以看到，确实在家族很多老的这些 SUV 车型上都可以看到，但是它内部的这些点缀呢叫做是这种日本的这种折纸的工艺可能不说呢你可能看不出来那至少反正视觉冲击力我觉得还 OK 吧。然后另外一个日本的这个元素呢，就是在这个大灯的内部大灯内部靠两侧靠内部的这个两个呢是一个远光灯，外侧呢是一个近光灯，内部呢也说是有一个日本和服的褶皱的这种感觉，但是我觉得这两者怎么说不说的话，可能你一般人确实看不太出来然后再往下方看呢，你可以看出它整个车的外观，车头车的车尾还是凸显了一些野性的，也是做出这种类似于金属的这种下护板是这种质感。然后来到车侧呢，我们就可以看到这个轴距2米97座车型，确实是非常大致的这样的一个感觉，确实也是一个中大型的这样一个定位。那咱们先从细节，先从轮圈来看，轮圈的尺寸呢是255/50/20还是比较偏这个偏肉的这种感觉这个轮胎的品牌呢是来自马牌的叫 CC 的这样一个并不是非常常见的一个型号。然后轮圈的这个样式呢，我觉得还是能够凸显它出这种豪华品牌的这种质感的。然后在车侧，除了刚才说到它比较狭长或者庞然大物的这种感觉呢，就是它一个悬浮的车顶，通过两个镀铬饰条给你营造出这样的一个视觉的一个重心。包括在车侧你也可以看到这种金属的这种护板，然后并且上方也有英菲尼迪这样的一个标识。今天呢比较遗憾的呢是这台新车只公布了外观内饰呢我们还没有办法去解锁所以说今天就是只能简简单单的替大家在外观方面去带大家体验一下。来到车尾呢，我们还是能够看到一些头尾呼应的一些设计的元素，比如像它的尾灯内部也会是有和服褶皱这个元素的，就是在这个下方这个区域你仔细看，哇，是有褶皱的感觉。但是包括它的头灯这个还有这个中网就是这个日本的和纸的这种折纸的这种工艺其实你不说的话是很难被察觉到的所以说这点呢我觉得算是一个卖点，但是也是算是一个小小的不足吧。那整体的这个尾灯呢肯定是当下潮流的这种贯穿式，而且也有一点点这种锋利的这种线条。那再往下方看就可以看出它的这个下护板确实是比较的野性，这种金属的质感是比较的明显当然毕竟它也是一台 SUV 车型嘛。那它的动力部分呢现在还没有公布但是我们猜测极有可能是跟 Q50 一样，也是 2.0T 250马力左右的一个水平。匹配的变速箱终于从上代车型的那个饱受争议的这个 CVT 变成了现在一个 9AT 了。总结来说呢，这款车型作为一个豪华品牌的中大型 SUV， 它的七座确实是它的最大的卖点，但是我们今天非常也不幸吧，它没有开放内饰，我们也没法为大家去体验一下它的这个空间到底有多大。但是不管怎么说，我觉得这个 QX60 未来绝对是豪华品牌中大型 SUV 当中这个空间表现可以说是非常非常出色的一台车型。2021广州国际车展，来汽车之家看超级直播周，超强主持阵容，7天43小时直播，绝对让你直呼过瘾。30多辆新车面对面 battle， 全网独家7屏记录逛车展，深入车企内部获取情报，还有主播带你逛吃广州，体验羊城风情。来汽车之家看直播，更有机会赢华为手机等精美大礼。